打呼噜，很多慢性病的根源所在。今天我们用一个视频讲讲打呼噜和高血压、糖尿病、高脂血症、心脑血管疾病这些慢性病之间的关系。建议大家今天这个视频一定听完。相关权威数据显示，50%打呼噜的人最后会发展成高血压，而高血压患者当中25%到30%的比率有打呼噜的习惯。而急性心梗的患者，48.8%的人有打呼噜的习惯，房颤就更高，房颤患者当中74%的人有打呼噜的习惯。这些数据都说明什么问题啊？说明打呼噜和慢性病就像狼和狈的关系，千丝万缕，甚至可以说，某些人他之所以得慢性病，根源就在打呼噜。打呼噜在医学上它是个病，它的病名叫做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这种具有打呼噜特点的人，往往临床表现为晚上打呼噜比较响把别人都影响的休息都不好，甚至呢家里的亲人会觉得他突然睡着睡着觉就不呼吸了。而这些人呢，到第二天赶醒了之后会觉得，哎呀，这一晚上这觉睡得真累呀，休息不过来，休息得不好。第二天呢，昏昏欲睡。其实好多人不知道它是个病，而且呢，这个病还会带来你发生高血压、高尿酸血症等慢性疾病发生几率的增高。那么好多朋友会说到这儿确实有感受。我这血压就比较高，而且呢，我就有打呼噜习惯。实质上，大家在生活当中肯定能感受到，比较胖的人晚上容易打呼噜，打呼噜打上几年，慢慢的血压就高了，这非常常见。张大夫是一个心血管高血压专业的医生，我们见的就更多。说到这儿，好多朋友就说，张大夫，我们认可这个现实，你说说怎么治？实质上来说，对于所有有打呼噜习惯的人，尤其是打呼噜比较严重情况的话，建议大家一定到医院的呼吸科或者耳鼻喉科做一个检查，叫做睡眠呼吸监测。通过这个检查呢，来评估你打呼噜造成夜间缺氧的这种情况到底严重和不严重。如果不严重，你可以呢，比如说减肥、戒烟酒，尤其是戒酒，而且呢可以侧卧位。白天呢，避免过度劳累，这样的话呢，都可以改善你晚上打呼噜的情况。而对于那些比较严重的情况，就是晚上缺氧或者说打呼噜比较严重的情况，就可以在呼吸科医生或者说耳鼻喉科医生专业的指导下进行专业的治疗。这些年呢，用的比较多的是一个叫做无创正压通气的治疗方法。咱们老百姓常说就是晚上睡觉戴呼吸机的治疗方法。好多人在专业医生的指导下进行了相应专业的治疗，后期打呼噜得到了明显的改善之后，他的慢性病也随之得到了明显改善。你看我们心内科，尤其是高血压方向，好多人这个高血压因为打呼噜而起，后期对于打呼噜有了这种正规的规范的治疗之后，得到明显改善之后，他的血压也改善了。他自己会找到张大夫说，张大夫你说的真对，我打呼噜治疗好之后，或者说正规治疗之后，我现在这个降压药都能比以前少吃一点了。这就是因为治疗打呼噜而受益的那群人。所以说张大夫今天通过这个视频再提醒手机前面广大的慢性病的朋友，这个打呼噜不光导致高血压，还导致你像糖尿病高尿酸血症冠心病缺血性脑卒中这些严重的心脑血管疾病或者慢性病。大家如果有打呼噜习惯，而且说家人如果反映你打呼噜比较严重的情况，一定要注意正规的查一查，正规的治一治，因为只有这样，有可能你的慢性病才能得到一个良好的改善。希望张大夫今天的介绍能够帮到那些有打呼噜习惯的人。如果自己家亲朋好友有这习惯，一定把这个视频转给他。关注健康，关注张志颖大夫。